凌晨昆时，隔壁寝室传来砰砰的撞墙声，我被吵醒。一睁开眼，室友阿杰紧张兮兮的站在地上。你也听到了吗？他指了指隔壁有鬼在撞墙。他刚说完，砰的一声，隔壁又传来一声撞击声，我就是被这声音吵醒的。室友被吓得退回了床边，我的心跳也跟着漏了一拍，错愕地看着声音传来的方向。这时候，一旁的二狗抬起头，深深地看了我们一眼，随后压低声音道：“隔壁312在撞卫生间那边的墙，撞了有一会儿了，声音越来越大。”我犹豫地看向卫生间的方向，有没有可能是恶作剧？隔壁故意砸墙吓唬我们？阿杰立刻反驳：“不是恶作剧。”他懊恼道：“我是最先听到的，最开始他撞的不是墙，而是门。我半夜迷迷糊糊的听到有人在外面撞我们宿舍的门，一下又一下的。我当时被吵得受不了，刚准备发火问是谁大晚上不睡觉撞门，还没等我开口，隔壁就有人推门出来，他们也是被吵到了。他们一开门，我们门口的动静就停了，然后我就听到312的人尖叫一声，砰的一声就把门给关上了，接着撞门的声音就变了。他去撞312的门了，我听得很清楚，砰砰砰，越来越用力，撞的门框上玻璃都在抖，直到312的门砰的一声被撞开，这个声音就没了。没了？门被撞开后呢？你有没有听到什么？我着急问道。阿杰摇摇头，没，门被撞开后声音就停了，312那边什么声音都没有，直到刚才又开始撞我们的墙。什么声音都没有？怎么会呢？有人撞门闯进去，连惊吓声、搏斗声都没有吗？我都后悔死了，我当时听到隔壁没动静，我就纳闷怎么会没声音呢？我也不知道抽哪门子的风，我就把耳朵贴到墙上听听312那边怎么了，结果我耳朵一凑上去，那边就好像察觉了一样，砰的一下就撞上来了。他最开始撞的还不是卫生间的墙，是后来在床那头撞了几次后，才慢慢的撞到卫生间那边的。他在尝试哪里的墙最薄。刚说完，砰！卫生间那边传来一声更大的撞墙声，这次我看到墙上的瓷砖都被撞裂开了一道口子，墙面微微的隆起，灰尘从墙上剥落下来。打开手机，舞动寝室群里也有很多人听到了这个声音，一直在问312在搞什么。二狗赶紧在群里回复：312在撞我们的墙。312，你们有病吧？吵的人睡都睡不着，砸什么墙啊？还有没有人管呢？宿管呢？死了吗？312没人在群里搭腔，宿管也是不说话。与之相对的是，那边撞墙的声音越来越频繁了。我甚至听到有黏湿湿的脚步声往后一点点退去，然后哒哒哒的冲了过来。砰的一声撞在墙上，这下卫生间墙上的瓷砖哗啦啦掉了一地，露出灰色的水泥墙面和反剪的红砖。二狗在群里疯了一样的艾特宿管，他要过来了，墙都要撞烂了，能不能有人上来看看312到底什么东西在撞墙？二狗还录了一小段视频，准备发到群里。阿杰突然制止了他，别在群里说话了。我马上问他，怎么？你发现什么了？二狗马上看着我，你一直没在群里说话，你是不是也发现什么问题了？我点头。就在刚才，群里有几十条消息，我注意到，虽然有不少人抱怨312太吵，但有几个宿舍从头至尾都没人说过话。其中最可疑的就是312隔壁的311，跟楼上的412以及楼下的212，这3个宿舍跟我们一样是距离312最近的。312一直在撞墙，这么明显的声音，他们不可能听不到。他们为什么不说话？二狗听我说完，脸色也变了。我看向阿杰，你说最开始你是听到他在外面在撞我们的门，对吧？阿杰说是。我分析道，然后是隔壁也被吵到了，有人受不了出来呵斥。阿杰继续，对，那个撞门的东西就被隔壁吸引去了，撞碎了隔壁的门之后，我觉得明明那个东西进去了，但隔壁却安静的反常，就想听听隔壁的动静，把耳朵贴到了墙上。大概就是因为这样，那个东西就被吸引了，开始撞我们这边的墙。那现在就不能在群里说话。我假设那个东西越是有人关注它，就越是会被他察觉，然后盯上。我懂你什么意思。那为什么他最开始要撞我们的门呢？这么多宿舍，他就先挑上了我们。不知道，我猜那个撞门的东西一直在外面的走廊游荡，而我们肯定是做了什么，吸引了他的注意力，他才会开始撞我们的门。二狗狐疑的看着阿杰，看我干什么？我什么也没做，我是睡觉被吵醒的。我醒之前，他就在撞我们的门了。砰！卫生间的瓷砖又掉了一地，水泥块跟砖块掉了一地，铝合金的天花板也掉了下来，灰尘四起。最多3下，卫生间的墙就会被撞开，墙面已经凸起得很厉害了。二狗强压镇定，冲着阿杰解释：“我不是怪你，现在他盯上了我们，所以找到吸引他的原因很重要。”我现在来不及思考这个，因为我发现了一个更诡异的事情：卫生间里从墙上被撞裂的缝隙里，312那边有光透了过来。但让我无法理解的是，现在已经熄灯，那边透过来的既不是白炽灯的光，也不是台灯柔和的光，而是淡淡的摇曳晃动的烛光。我小时候住在乡下，对于烛光最是熟悉，绝不会看错，就是烛光。谁会点蜡烛呢？
在陷入一阵沉默后，二狗突然问阿杰：“阿杰，你刚才为什么不让我在群里说话？”阿杰低头看着手机，没回应。阿杰，我看向神色木讷的阿杰，阿杰还是没反应。我这会儿已经感觉到不对了，快速跑到阿杰身边。阿杰眼睛微微合着，手里紧握着手机，嘴巴张着，试图想要说些什么。我一碰他，他立刻仰头倒在了地上，灰白的眸子直挺挺地撞进我的视线里。他死了，我们顿时被吓得呆住。阿杰就这么死了，没有任何的征兆，突然的死在了我们面前。这怎么回事？二狗紧张地看着我，我看了他一眼，你去把卫生间的门关了。二狗愣了一下，我不敢。那我去。我起身走到卫生间，隔壁又响起脚步声，一点点地拉开距离，然后砰的一声撞在墙上。这次墙被撞开了一道20多公分的口子，已经够一个小孩爬过来了。我甚至看到在被撞开的口子上有一双泥手印扒在上面，有一种被窥探的感觉越来越明显。我深吸口气，猛地把卫生间的门关上，那股被窥探的感觉也随之消失了。我重新回到尸体旁边，伸手把阿杰的手机拿了过来，他握得很紧，用力掰开他的手指，我才拿到。二狗看我用阿杰的指纹打开手机，问我：“你到底要干嘛？”阿杰之前不让你在群里说话，他肯定是知道了什么。现在他死之前就一直看着手机，他手机里肯定有东西。二狗一把抢过手机，不行，不能看他手机，万一他手机里的东西会把那个撞墙的东西吸引过来怎么办？我冷冷道：“要不把手机给我，要不你也等死。”二狗惊愕地看着我。阿杰没有跟任何人接触，但还是死了。他在死之前发生了3件事：第一是墙被重重的撞了一下；第二是隔壁的灯光透了进来；第三是他看了一眼手机。也就是说，一定是这3件事其中的一个杀死了阿杰。二狗神色恐惧，转头看了一眼卫生间的方向，门紧闭着，但我们都知道隔壁那个东西正在透过撞开的门洞死死地盯着我们。还不明白吗？那个东西不需要跟我们接触就能杀死我们。我耐心渐渐地消失，哪怕我们待在这里也会死，懂了吗？所以现在要做的就是把眼前所有能用的线索跟已知的信息都结合起来，我们才有可能活着。我残忍地告诉他一个真相，或许下一次那个东西再撞墙，死的人就是你跟我其中的一个。报警不行吗？你说呢？我瞥了他一眼，你没发现群里已经没人说话了吗？我说过，那个东西有不用接触就能把人杀死的方式，或者是撞门声，或者是烛光，或者是阿杰手机里看到的东西。但有一点可以肯定，报警只会吸引到那个东西，我们会死得更快。我的脸色应该很难看。二狗颤抖地把手机递了过来。小贤，我相信你说的都是真的，你要是发现了什么，一定要告诉我，我怕。我接过阿杰的手机，手机定格在聊天页面。二狗惊叫了一声，我立刻顺着他的目光看去，只见已经死去的阿杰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爬到了卫生间的那边，大半截身子已经爬进了卫生间，小腿还在外面。而我在看过阿杰的手机后，现在终于明白为什么阿杰不让二狗在群里说话了，因为刚刚隔壁的312就是那个东西所在的312给他发了一条消息过来，准确的说是发了一段11秒的语音过来。二狗已经话都说不出来了，他呆呆地看着我，寻求我的意见。我瞥了一眼阿杰的方向，在我看手机的间隙，阿杰又爬进了卫生间，大半只剩下了脚踝还在外面。我看向二狗，盯住阿杰的尸体，不要挪开视线，不然我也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阿杰的尸体如果没人盯着，就会自己动起来，要是让他爬进卫生间，绝对会加速我们的死亡。二狗一动不敢动，死死地盯着阿杰，语气急促：快听听，312到底发了什么消息过来？听了有1/3的概率我们会死，你敢听吗？二狗不敢说话了。撞墙声、烛光、这条语音，这3件事情都可能会杀死我们，明白了吗？那现在应该怎么办？我深吸口气，走到卫生间前，拉住阿杰的脚踝，来帮我把他拖出来。那个东西这么想让阿杰进卫生间，那一定有他的理由，我不得不阻止他。二狗顿了一下，随即快速跑了过来，跟我左右分别拉出阿杰的脚踝，把他往外拉。可身体消瘦的阿杰现在却变得无比沉重，我们憋得脸色通红，也只能一点点的把他从里面挪出来。可就当我们即将把阿杰从里面拉出来的时候，突然卫生间里传来一股大力，像是有什么东西拉住了阿杰，猛地就将他拽进去了大半截，连带着我跟二狗也是一个踉跄，差点被拉进去。二狗喘着粗气，不可置信地看着我，里面有东西。我知道，快点把他拉出来。我咬牙，刚说完，就听到里面咚的一声，传来了一声更大的撞墙声。端石飞剑，阿杰那头的力气又是猛地一拽，这下连带着我的身子都被拉进了卫生间里。此时一股浓烈的尸臭传来，卫生间里不知道什么时候都是滴滴答答的尸水，恶臭无比。
就当我作呕之际，身后的二狗突然站了起来，还不等我转头，二狗一把把我推进了卫生间里。对不起，小仙，我不想死，死一个总比死2个要好。在我即将跌入狭小空间的时候，我看到二狗转过身，飞速跑到门口，然后拉开门，迅速地跑了出去。扑通！我跌坐在腐臭的湿水里，阿杰直勾勾地看着我，他手臂向前伸着，10多具严重腐烂的尸体垒在角落里，几十只手抓着他的手臂。卫生间的门骤然间关上了，隔壁的烛光悠悠地变成了绿色，慢慢地透了进来。就当我准备看清周围的时候，角落里的那堆尸体动了一下，随后哗啦一声，一堆尸体垮了下来，压住了阿杰的尸体。妈的！一只手抓住了我的脚踝。就在这时候，隔壁的烛光摇曳了一下，被人吹灭了，周遭顿时漆黑，但耳边窸窸窣窣的声音不断的响起。我吃力的向后退去，在黑暗中摸索着，不时摸到腐烂的手指跟人头，黏糊糊的头发从天花板上掉下来。手机，我摸到了手机，立刻将电筒打开。面前的地上有一列泥脚印，从隔壁被撞开的口子上径直一步一步的走到了我面前。那个撞门的东西已经进来了，但它只是在我周围半米的地方徘徊泥脚印，一圈又一圈地把我围了起来。为什么他不杀死我？他在犹豫什么？在等什么？难道我还不满足他杀人的条件？手机嗡嗡嗡的响个不停，是二狗发来的视频。他疯了似的在外面拍门，让我进去，小仙，开门，让我进来，外面走廊好多人啊！小仙，求求你，开门，让我进去。在模糊的背景里，走廊里密密麻麻地站满了人，一动不动，低着头。二狗在哭嚎着拍门，想进来。慢慢的，外面的拍门声弱了下去。但是走廊上的人好像变得更多了，我甚至能听到人挤人、撞来撞去、摩肩擦踵的声音。哗啦，宿舍的门被挤开了，不知道多少人争先恐后的栽倒，从外面涌了进来。卫生间门上的磨砂玻璃一下子贴上了10几张大白脸，簇拥着。外面的大白脸拼命地拍着门，想要进来。猛地，一股巨大的、令人毛骨悚然的感觉出现，我整个人汗毛都竖了起来。手机电筒打出去的光能照到的范围越来越小，就好像被黑暗吞噬了一样。本来还能看清周遭2米，现在被压缩的只能看到眼前不到半米，然后是20公分，甚至最后我只能看到自己的手，黑得令人窒息。而现在我能感觉到面前有什么东西，我鼓起勇气将手机往前探了探，令人恐惧的一幕出现了，在手机的前方突然出现了一张腐烂的人脸。那张脸像吹蜡烛一样轻轻呼了一口气，手机电筒砰然间炸开，完全陷入黑暗。我浑身已经被冷汗打湿，在这种环境中，我只能强迫自己冷静下来。满屋子是臭味，直冲我的脑子，我吐了又吐。卫生间上的大白脸越来越多，拍门的声音越来越响。隔壁那个东西就在我周围走来走去，脚步声断断续续。四周的墙壁角落里堆叠的尸体哗啦啦的滚落在地上，七手八脚的攥着我的手脚，要将我拉进尸堆里面。砰！一张脸贴在磨砂玻璃上，是二狗，他眼窝空空的，嘴巴张得很大，下巴脱臼，两腮被拉长到撕裂，嘴里发出咯咯咯的声音，用头一下又一下地撞着。我忍不住干呕出声，喉咙里像是有什么东西堵着，几乎填住了我的气管，整只手从我嘴里伸了出来，然后掐住了我的脖子。我即将被掐死的时候，身后突然变得滚烫无比，烧得像是一团火一样。我伸手摸向腰后的钥匙扣，钥匙扣上有一个小小的草环，此刻草环正冒着滋滋的白烟。我突然想到什么，立马将钥匙扣揪了下来，把上面的草环攥着，摁在喉咙上的那只手上面，那只手立时发出更刺耳的滋滋声，掉落在地。我贪婪地呼着气，手里本来枯黄色的草环边缘已经泛白，像是要被烧尽一般。这草环是乡下的老人家送给我的，每个外出的孩子他都会送一枚用苜蓿裹着香灰编成的草环，以求平安。怪不得那个东西只在我周围徘徊，是草环帮我挡住了它。但时间也所剩不多了，因为随着脚步变得密切起来，草环燃烧的速度变得很快。最开始脚印还只是在我周围，可就在刚才，那张腐烂的脸居然到了我面前。我约摸草环只能坚持3分钟不到了，3分钟后它就会燃尽。地上一个手机屏幕亮起，是阿杰的手机，手机里还有一条312发来的11秒语音。我看了一眼草环，白色的灰烬簌簌地往下落。在这个草环被燃尽之前，我暂时是安全的。无论是撞墙的声音，还是烛光，亦或是312发来的那条语音，都没法杀死我。那现在我可以去听那11秒语音的内容了。
我看了一眼阿杰漾着绿光的手机，刚伸手拿起来，忽地在地上的尸堆中猛地伸出了一只手，还不等我反应，那只手猛地把手机抽了去。我立刻拿起草环，逼近尸堆，四周的尸体快速的扭曲起来，裸露的骨头上面磷火闪闪，竟是烧了起来，幽绿色火焰瞬间席卷了整个空间。果然，那个撞门的东西是有智慧的，这条11秒的语音就是害死阿杰的原因。也就说，那条语音里面绝对藏了什么信息。这里就有一个悖论，想知道隐藏的信息，就要去听那条语音，但听了语音会死。而现在我有草环护着，语音杀不死我，所以那个东西不想让我听那条语音，不听就没法知道信息，结果也是死。哒哒哒，那个脚步声又出现了，一列列泥脚印在黑暗里发出土黄色的光，脚印接着一个亮了起来，声音却越来越远。他在后退，他要撞了。砰！我手里的草环飞快地燃烧起来，几乎瞬间就燃的只剩下了1/5不到。那个东西只是撞了一下，就让草环消耗了这么多，绝对经不起第2次撞了。这次过后，手里的草环只能坚持不到半分钟了。我终于又看到了阿杰的手机被一只手死死握住。我拿着草环走近的同时，阿杰的头忽地转了过来，直勾勾地盯着我。他脸色铁青，僵硬的一只手搭在我的手上，顿时我手上出现了一个黑色的手印。但只是一瞬，草环就闪了一下火星，他尖叫着松开手，飞快地爬开，消失在了我的视线里。我一把抢过阿杰的手机，外面开门的声音变得狂躁，卫生间里的脚步声开始杂乱无章，哒哒哒的透出一股焦彩。哗啦，磨砂玻璃彻底裂开了，7、8个脑袋探了进来，社长嘴巴一张一合的，费劲的冲着我伸出手，想要拉住我。我用最快的速度打开312给阿杰发来的那条语音，没有声音。语音里空落落的，没有任何声音。怎么会？我一阵错愕，不可能！我将音量调到最大，草环现在只剩下了一个火星。沙沙沙，有声音了。那条11秒的语音里面有沙沙沙的声音，是什么声音？很耳熟，我肯定是听过的。想起来，一定要想起来。撕拉，手里的草环摇摇欲坠，屋里瞬间就狂躁起来。尸体向着我这边涌来，一抬头，阿杰站在我面前，阴阴地盯着我，二狗在我旁边抓着我的手腕。在黑青色的浓雾即将把我包围之际，草环噼啪炸响了一声，发出刺目的火星，随后彻底熄灭。也就是这么一瞬，我摆脱了阿杰跟二狗，飞快地向着墙上那个被撞开的豁口跑去。从那个豁口钻过去的同时，豁口里伸出了好多双手，要将我抓回去。312的寝室里面满地都是滴滴答答的血，6个同学脖梗诡异折断，背对着我在门口站在陈列，摇摇晃晃。桌子上有一盏油灯，上面裹满了黑乎乎的油垢，灯油还剩下不到1/3。一个人背对着我坐在灯前，一动不动，两只手护着灯油里的一点点极其微弱的火苗，火苗竟是诡异的绿色。我向着他那边走了一步，他骤然转过头来，阴鸷地瞪了我一眼，警告我不要过来。门口那背对着我的尸体也在同一时刻齐齐地转过头来。桌子上的油灯火苗噌地窜了起来，灯油直接烧掉了一大截。那人面露慌张，两只手护得更紧了些。他张了张嘴，用很低的声音说道：“别待在我这里，我去别的地方。”我朝后看了一眼，阿杰拼命地想要从墙上的洞里扑过来，但鬼几鬼，他们被卡在了里面。等我重新将目光放到油灯上的时候，那个人似乎知道我要干什么，他大骂道：“你敢！”他话音刚落，我已经用最快的速度跑到了他的面前，直接坐了下来，身后轰然一声，10几具尸体跌了进来。312寝室里原本的那些尸体也几乎瞬间就到了我面前，贴在我的脸上。那个人没有办法，立刻将油灯的火苗调大，于是我们就被鬼围在了中间。淡淡的油灯跳动着火苗，那些鬼就只能在我们周围徘徊，无法杀死我们。那人神色怨毒，死死地盯着我。你差点害死我！我冷冷地问了一句：“是你给阿杰发的消息，对吗？”他神色一慌，随即不说话了。你有油灯可以暂时活下来，但油灯总有耗尽的时候，所以在那个东西进了你们寝室的时候，你第一时间就点燃了油灯，并且将那个东西的脚步声录了下来，发给了阿杰，想要把他引到阿杰那边。那个11秒的语音里面沙沙沙的声音，就是你点燃油灯的声音。除此之外，我直接拿出阿杰的手机递到他面前，这里面还有那个东西的脚步声，对吗？我做事要点开语音，他却一把摁住我的手。你疯了，会把他引过来的。我直接抽了他一个耳光。你害死了阿杰。我记得他叫阿坤，之前我新生报道的时候我见过他，因为他身形消瘦，皮肤特别苍白，所以我对他印象很深刻。阿坤捂着脸，眼神畏惧，低着头。过了半晌，他才开口：“我是故意发消息给阿杰的，不过我不是针对他，而是你。我以为你能拖住他很久了，毕竟你身上有那个鬼物。”我皱眉，他解释道：“就是那个草环。”
你到底知道什么？这情形你还不明白吗？这个世界是有鬼的。阿坤抬头看着我，试图从我的脸上看到慌乱、惊惧、崩溃，但我只是冷漠地看着他说：“继续。”他明显错愕。好吧，你心理素质确实很强，你没有被吓到，那说不定，如果我们合作的话，真的可以活下来。这个世界是有鬼的，这不是小说，也不是怪谈。今夜撞门的那个东西就是鬼，我称它为撞门鬼，危险等级很高，高的连我都没有反应过来，楼栋里的人就被杀光了，最后只剩下了你跟我的寝室。我渐渐明白了什么，问道：“因为我们有2件鬼物，所以才能活下来，对吗？”阿坤点头。对，我有这盏油灯，而你有那个草环，这就是鬼物，沾染了诡异的物品，能一定程度的抵抗甚至伤害到鬼，所以那个撞门鬼把我们留在最后，他有智慧。尽管我之前已经猜到，但从阿坤的口中得到证实，我还是不免慌张。有智慧就代表着他会把我们当作猎物一样狩猎，他会耐心的等待，也会主动创造机会，等我们露出破绽，骗我们走进他的圈套。阿坤指着那盏油灯，知道我为什么用手护着这盏油灯吗？因为先前他就把这盏灯吹灭了，还好我身上不止一件鬼物，不然在灯灭的时候我就已经死了。阿坤指了指地上的一个小小的红色纸人，纸人的脑袋已经不见了，四肢也是残缺的，看起来遭受了诡异的攻击。报道那天我其实就注意到你了，因为你身上那个鬼物，不过你好像确实不知道鬼的存在，但我还是对你抱有兴趣。怎么说呢？因为你那个鬼物的等级不是很高，但是诡异气息很浓，这是很罕见的，你也觉得很诧异吧？明明是一个草环，却能挡住那么厉害的撞门鬼。周遭的尸体越来越多，不时有东西把脸探到我面前，我强忍着恐惧，不敢有所动作，一直都死守在油灯的范围之内。你从我身上得不到什么信息，我确实不知道鬼的存在。这个草环也只是乡下的一个阿婆编来送给我的，她2个月前已经过世了。她有没有别的东西给你？我摇头。这个草环并不是什么稀罕的东西，每一个离开老家的年轻人，那个阿婆都会送他一个保佑平安。等等，保佑平安？难道说？阿坤遗憾道。那个阿婆绝对是一个知晓鬼的灵异人士，她编的草环能克制撞门鬼，足以说明她的不简单。可惜了，如果她还有什么东西留给你，我们的生存概率还能再增加1层。他说完，面露警惕之色，慢慢的将桌上的油灯调小了一点，省些灯油。烛光范围外的人脸也随着烛光的缩小而靠得更近，有的已经将脑袋抵在了桌子上。哒哒哒，脚步声出现了。阿坤的脸色变得恐惧无比，我指了指他的身后，在你左边。他紧张的慢慢的挪动视线，一张腐烂的人脸赫然出现在他的左侧。他以前肯定是经历过灵异事件，所以面对这种情况竟然没有大叫，而是镇定的伸手去摸油灯的提手。在他伸出手之际，黑暗中有10几只手竟然突破了烛光的范围，直接抓在了他的手臂上。阿坤的手臂上爬满了手，但是他仍没有慌张，而是一点点的摸到了油灯的提手，用指甲在上面抠下了一小块黑乎乎的油膏。在我疑惑的目光中，他将那块油膏丢进了灯盏里，当场就激起火星，噼啪一声爆开。阿坤胳膊上的手掌跟左侧那张腐烂的脸一下子就消失不见了。他深深喘了口气，我这才注意到他的喉咙上有一个深紫色的掐痕，差点死了。他冷静的不像话，这个油膏比灯油差很多，只能暂时驱除鬼，持续不了多久。我问出最关键的一个问题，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等死。他毫不掩饰眼中的怨怼。本来我这盏油灯是能坚持到天亮的，但你来了，灯油的消耗成倍增加，我们都会被杀死。哒哒哒，脚步声渐渐的朝后退去。阿坤一言不发。他那个东西远远地站定。砰！油灯里的灯油像是沸腾一样，火苗蹭的窜得老高。这一下撞击，本就所剩不多的灯油像是被烧开一样，肉眼可见的烧干。怎么会？阿坤慌地站了起来，油灯要没了。黑暗中瞬间伸出了10几只手掌，将他拖了进去。惨叫声响起，灯芯上残留的一点灯油勉强还维持着一点烛光，但已经无法笼住2个人了。就在我以为阿坤会死的时候，他大喘着气，重新回到我面前，一只手吃力地扶着桌子，他五官变得更加苍白，整个人又消瘦了一圈。在地上又是一个红色纸人，歪歪斜斜地倒着。不过这个纸人比起我最开始见到的那个，明显有些简陋，上面的血字还没有干，嫣红的。阿坤的一只手也不见了，断口处血淋淋的，像是被什么东西硬生生给撕裂的。他看着我，似乎下了很大的决心，只能冒险了。那个鬼再撞一次，我一定会死。见我不说话，他咬牙道：“你也会死，现在只能听我的。”你说。我同意道。阿坤从兜里拿出一个半透明的小瓶子，这里面是最后的一点灯油，是最纯粹的尸油，可以烧死那只鬼。我会把那只鬼引过来，等他现身的那一刻，你就把这瓶子里的灯油浇在他的身上，烧死他，明白了吗？阿坤将瓶子递了过来。有多大的把握？没有把握，所以我一直没试过。而且他很狡猾，不赌生命的话是抓不到他的。
这是唯一的机会。他说完便看着我，我用力点了点头。就在我接过灯油的时候，我看到阿坤的嘴角勾起一个瘆人的笑，他一把将我推得撞在墙上，墙上伸出无数只手，把我牢牢地抓死。他嘴巴动了动，说：“对不起了，我会记住你的。你来拖住他们，我拿着油灯，或许还有机会能够逃出去。”说完，他一把抢起桌子上的油灯，转身就向外跑去。但他刚一转身，迎面就撞上了一张腐烂的脸，将他拖进黑暗中。接着就是凄厉无比的惨叫声响起。不可能，不可能，不！阿坤的声音越来越弱，我提起地上的油灯，慢慢的走到了他的面前。他倒在地上，四肢都被折断，脑袋歪斜在一旁，只剩一层薄薄的皮连着，但是他没有死。果然，你的生命力很强，就算是鬼也没办法第一时间杀死你。阿坤怨恨地看着我，却说不出话来，他舌头也被揪掉了。意外吗？我随手丢出一张残破不全的纸人，刚才就是这张纸人替我死了一次。我没猜错，他的纸人有替死的作用，是我趁着他被鬼掐脖子的时候从他身上拿的。这里面根本就没有所谓的灯油，你只是想利用我拖住那个鬼，因为我身上有草环这样的诡异物品，所以自身也沾染了灵异，不一定会立刻被杀死，你就会有足够的时间逃走。我跨过他，将其手上的油膏刮了下来，然后丢进灯盏了。本来要熄灭的油灯立时爆起火苗，驱散了周围的大白脸。我把手机放在阿坤的身上，循环播放那条11秒的语音，希望你是真的死不掉。脚步声被这条语音吸引而来，徘徊在阿坤的身边，地上出现了一圈又一圈的泥脚印。我捡起油灯，跨过泥脚印，离开了宿舍。从头到尾，想活下来只有一个办法，就是让别人吸引住敲门鬼，然后自己想办法逃走。阿坤是最合适的，因为他不会死，他身上一定有什么秘密，可以令他遭受鬼的攻击而不死，但肯定不能一直持续。在他彻底被鬼杀死前，我必须离开宿舍楼。走廊到处都是靠墙站立的尸体，摇摇晃晃，宿舍里已经没活人了。我提着油灯，里面的灯油已经彻底燃尽，但每次快要熄灭的时候，我就将提手上的油膏丢进去，爆起的火苗可以持续10几秒。我用尽力气朝着楼下跑去，哒哒哒，身后的脚步声又响起了。这也代表着阿坤已经死了。1楼的大厅里密密麻麻地站满了人，阿杰跟二狗嘴巴一张一合的在叫我的名字。我索性将所有的油膏都丢进灯盏里，油灯爆发出前所未有的火光来，直接将它扔到了阿杰的脚下，火苗炸开，空气里都是噼啪的焦臭味，大白脸都被烧得向后退去。在身后的脚步即将逼近我的时候，我撞开1楼的玻璃门跑了出去，我赢了。